这边他说 salary of a professional footballer in the first year 是这么多钱，然后他每年增加4%，然后第二年的时候呢，他是之前的1.04倍。为什么是1.04倍呢？它其实是这样的，就是说，你看啊，我的100%再加4%的时候，就是原本的104%，104%是104%，然后也就是1.04倍。所以在这一边的时候呢，我的这一个A 是这一个，R 是这一个，然后 A 其实是就我的 T1 了。然后他现在说他第七年的工钱会是多少？OK，这一个是什么？他们的年薪啊。所以我现在要找 T7 的话，就AR6 咯，所以它就是2000000，然后 R 是1.04抛6。然后在这一边我就有20000000，OK，6个0，然后再乘1.04 to the power of 6，然后我就可以拿到这一个答案，OK。然后它现在要 near to the nearest RM，OK，nearest RM 其实应该 nearest thousand 或者 nearest 10,000会更加有意义了，所以是2530638，OK。这个是它的答案呢，RM 这个，OK，好。